Hello， 各位，好久不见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银河万丈，好像又忽然消失了2个星期。这也不能怪我嘛，对不对？这段时间也没有买什么新的玩具。那最近呢，特利迦奥特曼的宣传片已经发出来了，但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盗版的玩具已经发售了，而且我买了这个盗版，它还不便宜，我花了大概100多块钱吧。它这里写着108元的话是一个特利迦火花加一个腰带加10个 U 盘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听一下这个盗版的变声器是个什么鬼。来，这么小盒的吗？它连包装盒都没有的，就是直接拿个纸箱一装就寄过来了。来，首先就是他们所谓的腰带，这个东西跟它的图片不能说一模一样，只能说毫无关系，还给个这样子的带子。Hey you, what's up? Yeah. 然后就是我们的特利迦火花，然后就3个形态的 U 盘。好家伙，他们是怎么拿到这些图片的？然后他们贴纸的话只有一面，背面是没有贴纸的。然后除了这3个记忆体呢，然后除了这3个 U 盘呢，还有1、2、3，还有7个不同图案的 U 盘。然后这是我们变声器的本体，而它的开关的话是长这样的，张开的话是大概这样吧。然后卖家很贴心的送了2个电池给我。好的，电池我们已经装好了，我们来开机。它这个 U 盘也不能摁的，就是这是个塑料块而已。如果我没听说的话，它是不是有变形金刚的变形那个音效啊？果然还是不会有原版的音效吗？平时它就是这个枪的形态。这个你别跟我说这是腰带 ，U 盘装上去大概是这个效果。然后这边这个枪架呢是塞不进去的，大概就这样子而已。Ultraman Trigger Time Superior这几个东西100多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这个盗版的特利迦变声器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各位喜欢本期视频的话呢，还请一键3连。我是银河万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